大家呢是将这个贡品啊，那个每一盘的那个就是喜宴呐、啊，都摆在这个地方供神明享用啊。那大家一起共襄盛举。你要说三生四素果啊，然后那个大家的太平蛋啊，还有苹果啊，太平平安呐、啊。我们开始出发，到去各尊庙里面去这个拜年。拜完年以后，我们是就是说，我们是请他们到六点，我们开始正式去这个百大披水宗王那边去会香，是这样子。